机械系有悠久的历史，在台大来讲算是数一数二的大系。我们有超过1200位学生，然后有53位老师。那系有遍布世界有12000位。那我们学生的组成呢非常的多元，有像目前大学部有国际生及侨生有75位，然后女学生占比有超过20%。那今年9月，我们机械系呢启用了我们全新的系馆，那占地有6700坪，有相当良好的空间以及这个软硬体设施呢，提供给学生非常好的学习体验。高中以前呢，我们学的数学、物理、化学，那到了大学以后，他们会属于理学院的科系，那他们在学的呢是物质运作的本质。那到了工学院呢，我们就利用这些知识跟原理，然后我们来创造一些帮人类解决问题或达到目的的工具或者是系统。我觉得最主要的当然还是跟机械相关的一些专业能力。好，那尤其是在力学上面，然后也有一些跟传统的物理比较相关的，譬如说流体力学跟热传学。我们也会有一些统整课程，把这些你学到的专业课程的能力全部结合在一起。那台大机械系其实还蛮重视理论跟实务的结合，尤其是我们很多课程是有实作的元素在，有3门比较重要的机械系的必修课机械工程概论工厂实习以及工程图学。那在大2、大3，大部分就是我们常讲的机械系的武力的应用就开始有静力学、动力学、流力、热力以及材料力学。就是真的进来机械系的话，我们会真的去工厂，然后用车床、铣床做一些加工，就是跟原本想象的可能大学只是学一些理论比较有差异，然后也比较有实作的感觉，然后也蛮有成就感的。简单来讲，我们跟电机系最大的不同就是我们碰到的东西是实际上面你看得到的。好，那也因为这样子的关系，有一些非常多的刚刚讲到了传统力学的这些专业能力，还有一些最大的不同的是，譬如说机电相关的整合。那所以其实在现在的这个社会里面，你可以把它当成是说它是一个跟物理的世界的一个 interface。机械系有提供非常扎实有趣的课程，那举凡像固体力学、材料、热流、机械设计、机械制造，然后系统控制、机器人、智慧机械、绿能、减碳还有像 AI 的技能跟那个知识呢，同学们都可以学到。因为机械系是一个涵盖范围很广的系，然后我们大1、大2会有超级多的必修，然后都是在学一些基础能力，因为我们未来会分成5个组，会有固力组、热流组、设计组、制造组跟控制组，所以我们大1、大2会修这些组所有需要的基础能力。那在工学院里面呢，机械系有一个很特殊的角色，就是我们制作会依照规划而运作的机器，比如说呢，日常的交通工具或者是改101大楼或者是石门水库的加工机，当然也包括大家比较常听到的精密制造的生产线跟衍生的各式各样的机器人跟飞行工具。机械系现在在学校的课程架构下面还有一个我们发展10个领域专长。那领域专长的特色就是，当你想要学某个东西的时候，不知道那一个领域的第1门课到底是什么。那你就可以来相关的领域专长的网站上面去找。所以如果到学校的网站系统，你就可以发现机器人领域专长是机械系开的，那机械系就跟电机系跟生技系共同合办了这个机器人课程。机械系其实是一个范围很广大的一个系。那像我们学习的范围，基本上只要是跟力学应用有相关的都要学，然后还有像要怎么把这些东西整合到你的设计、你的产品里面，然后最后你要怎么控制这些现象的产生，或是它的改变这样子。
那所以知道有这些方向之后呢，那我们就可以对应去想，这些方向目前在业界或是在学界有哪些不一样的工作，或是哪一些不一样的发展的可能。刚毕业的时候呢，当然从事工程师相关的工作的人非常的多。那就像我刚刚所讲到的，譬如说机构设计，或者是热流分析相关的工程师，或是机电整合的工程师等等，这些都是非常适合的职位。那我们最终还有一个整合性的课程叫机械工程实务，就是在大3的时候把大家所学到的知识都整合在一起，用一个专题式的方式来呈现。那同时间呢，学生也可以学到这个如何去发现问题，然后分析问题以及解决问题的能力。那对未来的职涯发展都有非常好的一个奠基跟培养。这些大量的训练4年下来，我觉得有一个很难得的特质是，学生学到的学习方法，或者是他们不屈不挠的这个毅力，让他们能够很容易在未来去跨域学习。机械系是最好玩的科系，欢迎加入台大机械系。台大机械系是最酷的，欢迎加入台大机械系。机械系是最好玩的科系，欢迎加入台大机械系。台大机械系是在蛋黄区中的蛋黄区，欢迎加入台大机械系。